演，我们是今天的主持人。活动开始前，让我们先欢迎校长上台为我们致辞。好，主持人、各位老师、各位同学，还有我们评审老师，大家好。好，那其实现在是一个讲究多元、创新、团队合作的时代。那中明高中的才艺竞赛行之多年，也是学校一个特色。我们希望借助这样的一个活动，让每班同学很多很多多元的一个才能的有一个舞台让你展现。可是大家知道呢，光你们班要表演什么节目，可能大家都吵翻天了。可能要讨论很久，这个过程就是一种民主的机制，大家透过讨论形成共识之后怎么去执行，怎么很有效率的去做演练，怎么表现最好的这一面，我想这个都是学习，也是我们108课纲多元学习的这个重点哦。那我看到很多班级都很认真在做准备，那预祝今天活动圆满顺利，也谢谢所有的老师的努力，谢谢。Oh,
些愉快都转身跟你说早，明明就等了上班却说正巧，早餐店的汉堡陪着你的微笑，是我从此不再迟到的诀窍。下次考试要记得答应说好，暗示我历史地理真的不妙，铅笔盒的小抄，坏朋友的暗号，是为了选择未采用的绝招。朋友们说我重色轻友，我都不在意，常成为你讨论的话题。为了唱高白琴手才学钢琴，这决定都是为了你。我上课不专心，不在意，是因为偷偷看你，恶作剧是故意在做浪子。没说的爱情我会画在课桌里，希望有一天你会不小心注意。校园里纸飞机是青春的流行，放学后的足迹是陪着你去补习，老师不会担心跨越还是一学期，但是我现在的梦想天天就是你。知道啊，我们真的不能再等下去，我们的十六岁只有一次，所以我们现在。不能沉默，双脚在转动，还是要一步步向前走。不能退缩，必须做些什么，一鼓作气全都说出口。Thank you.
是在不知爱的人，那就别太空来多去，你不要醉，你才是这世界什么人无罪，不需要抱歉，我的爱不变，你多一点秘密，说的都不听，陪你安静， I wish I could too，肯定自己才能创造无限的未来。也许理想吧，成就不平凡。谢谢高一师带来的精彩表演。下一个表演班级为高一一班，请高一四班在舞台右手边做准备。掌声欢迎高一带来的，欢迎进入。
为高一八班，请高一三班到舞台右手边做准备。掌声欢迎高一八带来的遗憾。烟瘾，来不及了，早就回不去了。
知道高一那群他们怎么了吗？怎么了？他们抽烟的肺，比他们皮肤还黑了，比我还黑了。不需多少钱，只要一点小福利。这些钱我们一定会拿来协助受害者们建设家园。Join us。
感谢各位收看今日的104电视台，一个敢说真话的电视台。我是主播小四，期待下次还能够与你相见。Thank you.
三代的精彩表演，下一个表演班级为高一五班。掌声欢迎高一五带来的与你道别后。我想分享。
高中部最后一个表演，高一二班带来的 On the Other Hand。
高一二代的精彩表演。高中部的表演到这边结束，接下来请欣赏。